听声音修车，其实你也行。不信的话，来试试。底盘异响在汽车的故障中起码占30%，是每个车主都会遇到的常见故障。现在我就告诉你怎么听出毛病来。路面不停的地方出现异响，就是悬挂部分的事情。你过减速带的时候有咚咚咚咚这个声音，减震器看是不是有问题了？咯噔咯噔的声音，就是基本上是悬挂臂胶套老化了，同时要伴随着方向盘轻微抖动的情况。如果出现咕咕咕咕咕的声音，打方向盘尤为明显。你看一下减震器的上座是不是有问题了？如果你过个小坎或者一个小跟，如果有这个声音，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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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平衡感损坏的可能性很大，就是个球头损坏了。如果你踩刹车，特别是轻踩刹车的时候，听出了尖锐的吱吱吱的声音，那可能你的刹车片磨没有了。刹车或起步出现咯噔咯噔的声音，刹车踏板还有一点轻微的抖动，那就是刹车分发的卡钳卡质松动了。当你转弯，底盘传来哒哒哒哒哒的声音，转弯越快它越明显，我们的万向节是不是磨损了？你转弯的时候就听到呜呜的声音，这是变速箱里面的差速器可能出了问题了。就这些了，至于轮胎卡了死纸，就不用我说了，你肯定听懂了，但是记不住，没事收藏起来，遇到了你再看，你觉得有用的，你关注点老黄一下。